进7。这一题怎么做？我同学要讲一下你的做法，还是我们抽签？因为早上已经留时间给你啊，来抽个签。1号，来，有没有想法？想法就好。画图好怎么画？你想画什么颜色？对。好。安静哦。B 的2倍。好，再来。画一个 V 向量，画一个 U 向量是它长度的2倍，好不好？然后再来。好，2倍的 U 向量加上3倍的 V 向量。所以同学要安静哦。然后帮你拿过来，我把这个图缩小一点点。好，因为你现在要用的东西很复杂，所以我现在帮你写上去。你说你要2个 U 嘛，对不对？2个 U 有多大嘞？这么大。3个 V 有多大？这么大。有这样画可以吧？你已经在第3样是 U 啊，我这个地方用的是 U 的长度是 V 的2倍啊。因为他觉得他从这个图看到的感觉，好，可是呢，我现在照你的要求画完之后，请问一下，你现在得到了这个红色的2个 U 加3个 V， 得到的这个向量其实就是谁？就是它，对不对？好，你想要传达什么讯息？好，如果你要传达什么讯息的话，这个图画完之后，你其实会自己崩溃掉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看到的是这个向量的长度等于它的长度。你现在看起来它有跟它一样长，你是不是要求 U 的长度跟你的长度一样？你现在画的有一样吗？再来，这个长度的2倍会等于你有吗？你顶多就是维持了这一个，所以在这个图形里面你画的时候，其实你画完之后会觉得，其实我画这3个，结果我画出来的是4不像，根本没有办法满足这件事情，你听懂吗？他没有办法满足这件，但是他有没有画的不好？画的超好的，你看看我画的，好，但是因为画的太好。所以我们等一下再看它，所以先去旁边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那真正来讲这一题该怎么做会比较好。我们先来想一下，他花他的时间去画图，是因为他觉得我要找 U 跟 V 2个夹角是需要画图画出来。因为他刚才在画的时候，他有画出一个很关键的东西。其实我是在找这个角度的 cosine， 可是他在画的过程中，他已经忘记他要找什么事，但是他很专心的在做长度这件事情。好，可是我们现在回过头来。我们再重新看一下题目，我现在教你怎么样破题哦。你看一个题目是长这样，人家给你那么多线索，你总要知道人家问什么嘛？人家问这个 U 和 V 夹几度角，所以这个时候你的反射应该去想的是，我们最近学内积，内积可以有一个功能叫做求夹角，怎么用？是不是要把公式写一遍？也不是公式，定义写一遍就对了。所以照定义走。一定看得到答案，因为你的问题就在这里，所以定义就把问题呈现出来了。所以我的定义是已经让我把它那个问题呈现在这个位置，你要问的就是它嘛。那我现在其他的位置能填的就尽量填进去。所以你现在能填什么东西哈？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你现在拥有的讯息有哪些。这个讯息，因为你看得出来，你等一下要在这里要写长度，可是这2个长度其实它们有没有关联性？有。好，可是这个时候老师，那我应该以 U 向量长度为主，还是以 V 向量长度为主？其实都可以。可是我觉得我看那么多代号，我觉得很烦，所以我会建议再重新假设一个数字哈，给它一个 K。好，那 K 假设完之后你可以在默默的旁边心里默默的想一下，对，我要按叉叉。这其实是我心里默默在想的事，按叉叉。你心中在默默的想一件事情，这个 K 是这一组，破零。你不要忘记这件事情，因为你现在随便假设未知数，你可能等一下会以算这个未知数为主，可是算出来如果不小心算出2个答案，你要有一个检查的机制。那个检查机制是因为它是长度，长度不会是复数，所以我假设的东西是这个。所以会不会用到？我告诉你，等一下用不到，但是你要养成好习惯，然后养成好习惯。好，所以我现在已经写到这里了。所以请问一下。透过我蓝色这样一个假设，你现在写的这个定义式，是不是可以开始简化你现在的这个地方的问题？第一个 ，U 向量的长度就可以用 K 来代替。
而 V 向量长度呢，2倍才会等于 k， 所以它1个就等于多少？懂了没？好，问题继续留着。好，我先把问题空起来。好，所以我已经写到这一行了。请问一下，这里有没有任何动作可以下来？我现在应该开始把右边的东西开始换了。我换好了，问题也没得换啊，问题就继续放着啊。我换好这2个你有没有东西要做？没有他没有说我没有事情可以做。所以这个时候我发现它又是第2个问题。所以你在解决一个问题的时候，你会在过程当中不小心慢慢的发现，原来还有第2个问题，就是它是第2个问题，因为它不能改变自己，变成跟 K 有关，所以卡住了。所以这个时候你就要开始想，怎么样把这件事情用 K 来呈现出来。如果它能用 K 呈现出来的话，这里就有一个什么 K， 对不对？那你要问的问题就只要把它怎么样就好，除过来就好。所以我现在的问题，从要找蓝色这个框框改成找绿色框框可以换什么东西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再从你的线索里面去看一下。我现在让你分析你手上有的东西哦。所以你现在从蓝色里面可以讲出了这些东西，但是一直忽略掉还有一个这个没人要用，因为要用怪怪的。所以这个时候你就要把4个运算规则想一遍，怎么样的运算规则会跑出豆子？你给我长度5，为什么会跑出豆子？你就是把长度怎么了？平方很好。所以我们有了这个想法，我们就做上去。好，这里有一个长度的平方，因为长度的平方会等于自己逗着自己。我这边还是慢慢写给你哦。好，那你执行分配率、执行交换率，再去给它合并之后，我最后的答案我直接写哦，你会得到4倍1长度的平方，加上9倍1长度的平方。好，那我再强调一次哦，那个2的平方、3的平方别忘记，因为这很容易忘。好，如果不相信的话，我们明天小考试试看，有没有人忘记？OK， 所以我们明天来做个试调。好，你看我这里就写错了，这是对。好，那2的4、4、32， 12倍的 U 豆和 V。好，请问一下，我这里的绿色框框在这里有没有出现？有出现了。可是老师你出现这个东西，可是这里又有什么？好，这里开始可以换成 K 啦。你的假设就可以拿下来用啦。你那些假设 K 啊，你就可以拿下来用了。这个 U 就是 K 啊，这个 V 就是2分之 K 啊。老师，那这个是什么？这个你不是说它等于它，它等于它，就是 K 啊。所以最后你刚才假设的那个蓝色的假设的东西全部都可以拿来用啊，这就是 K 平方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这里说它是 K 啊。好，那4乘上 U 就是 K 啊，所以是 K 平方，加上9乘上2分之 K 的平方就是4分之9 K 平方，再加上12，绿色这个问题，绿豆肯定出来。不好意思，我要换颜色。好，到这边可以吗？所以我算是把写这一题的心路历程全部都讲一遍给大家听了。你从看到题目的第一页开始，一直到分析它题目的线索，一直到在线索当中找出我要的问题已经呈现出来，但是又制造了第2个问题，所以你又开了一个战场在下面。而下一个战场能开辟成功，是因为你知道镇定性，它可以产生出这个东西。这个联想就要自己有被训练到了，好，训练完之后你就开始做到最后，终于看到它了，而它就可以开始进行所有的移项整理，就把它变成用 K 来表示。好，所以这里我心算给大家看，这是16K， 4分之16 K 比加上9 K 比的4分之25 K 比，移过来减掉4分之10，跟4分之4 K 比相减，得到4分之负21 K 比，再把12除过来，所以我得到这个东西叫做48分之负21 K 比。这就是移项完的结果。我把这边都移项完之后，12除过来，它就这个。好，那到这里的话，你大概心中已经知道我要做什么。我把剩下这2个除过去 ，K 早就不见了。我只要专心的把2乘过来就好。所以最后你就知道答案，cos θ等于多少？没有蓝色线。所以这个时候cos θ就会等于
24分之-负21同除以3，8分之负7，结束。好，这就是他的想法。这个流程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好，到这边可以了。好，到这边可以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小考的流程给大家参考一下。好，那都讲完之后呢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其实刚才同学有讲到一个，他画图了，他画的图有没有没什么用处啊？其实有啊，有用处啊。对啊，我们绕了一圈，其实我们还是要回来看一下他画的图。他画的图呢，最没有用的地方就是我们一直在想这点，就一直都没有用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一直觉得他自己画错了。为什么他觉得他画错？因为他发现红色这个向量不会跟绿色向量一样长，因为他就跟他这个条件抵触到了。好，但是呢，画图本来就是这样，总是有一种抽象的感觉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如果他不要太理会这件事情，他只要专心的去想，你要找的西塔现在在这个图形的哪里，那可能就会比较好过一点。好，哪里？这里吗？好，但是在这里面你看到哪一个三角形是封闭的？红色的，所以我们接下来的动作就告诉你，我要把所有不是红色的东西全部擦掉。对。好，那这个没电，甩一下，换水。帮我擦掉，我让它擦掉哦。好，那擦掉之后呢，甩甩也用。这是他刚才讲的，这是 U， 这是 U， 这其实是 V， 这其实是 V， 这其实是 V。老师，那你刚才说要找的夹角，我现在看不到了，没关系，你可以找这个。可是你别忘了，这个阿法不是你要的，但是这个阿法跟你要的西塔刚好有一个关系，叫做什么？互补。所以呢，你可以在这里偷偷的在旁边，你要我求口塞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它的答案叫做负口塞阿法。先写上去，先写先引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等下会很开心的写出口塞阿法，马上就写答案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觉得自己很厉害，余弦定理还记得，你就写出来。写出来你就觉得自己可以写答案。其实答案是要负的。OK， 好。那为什么会用到这里？因为我在这里看不到三角形，我在这里看到。我能看到三角形，我就能开始执行三角函数的余弦定理。老师该怎么执行？开始找边长，所以这个时候他眼中看到的是他画这个图的模型，但是接下来要看的是只能看到长度而已，所以他需要长度。所以他所需要的长度呢，我告诉你，在哪里都有，在他蓝色这个假设里面全部都帮他假设好，这里全部都帮他假设好，因为他告诉我说这个长度叫做 k， 好，那就是这里是 k。那这里呢？他说这样长度是 k， 那这样长度就是 OK。老师，那这里这个样的长度叫做k， 所以3个的话就是3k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在我们的眼中里面看到的边长比例就是一个1比2比3。那这种数字有点丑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放大一点点来看一下，所以我把它放大，叫做2比4比3。这样可以吗？对啊，因为我觉得1比2比3，那3，等下我要执行余弦有点麻烦，所以我只要把比例找出来就好。然后它找出来之后怎么样？我要猜阿法好像就不是难事了，就会等于什么？3比加4减掉2比除以2乘3乘4，所以这里算一下，上面是25减掉4等于21，所以刚好是7/8。可是我刚才说过，不要太高兴，你的答案是要这个东西的什么符号，所以答案负8自己答案就出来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图看好了吗？好，看一下。
所以这个就是用几何的方式去解这一题。好，给你去比较一下两种解法。第二种解法基本上是走图形派的，它有没有用到我那4个运算技巧？其实没有。哦，它就是只运用到一件事情，就是你对于向量的加法有没有很熟悉，知道这个向量加这个向量嘛？那你要2倍加3倍，那我就帮你画好，连接起来。你说老师，人家 B 向量明明在楼下，你为什么搬到楼上？向量本来就可以搬来搬去。OK， 只要平行移动就好。哦，那向量的加法是依循的三角形方式，或者是 PT 四边形法，都可以去做组合，哦，去做加法。OK， 好，那做好之后，你要找的角度在封闭橘色三角形里面，你可以想到它的弧角，试着找弧角的cos再加负号，就是你要的cos形。好，所以这样整体看起来，你会得到一个很重要的这个比较好算，但是呢，你要对基本性质要很熟悉。什么基本性质？就是向量的加法。哦，还没走到代数那一步的时候，我们很爱画画，哦，但是画画总是画出来有点不伦不类，就像刚才讲的，老师，人家说这个长度等于这个长度，你怎么不像？就是不像哎，但是我会算啊，你懂我意思啊？哦，就是我算得出来就好了。OK， 好，这样没有？好，那这个是例解哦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所以同整这2题，我其实已经讲了2个很重要的东西哦。虽然我教了你一个运算的技巧，可是呢，我也不希望你丧失了那个什么最基本的能力哦。没有那些技巧，其实你也可以去想题目。好，都有2条路可以让你走，自己要斟酌看一下。好，那接下来翻译法，大家来挑战看看吧。一样哦，都是2条路。这样走过来，看到了2种解法都有人做了。对，你们已经被训练，你今天想要用哪种解法，你一定有自己的习惯。哦，走代数型的有代数型的，走计算就是方程式型的有方程式型的，有走几何型的有走几何型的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该怎么算。我马上用快速的方法把2种方法都写一遍啊。哦，你们写情书给我。不想再给我。好，不是给我的，给谁？给3宇的。太过分，他都有，为什么我没有？这样，原来是你的，那是王子写的。王子球换一个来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怎样？你看他也不知道，我都让他也不知道啊。现在去帮他知道。所以我真的哦。真的吗？不是哦，不是哦，人这样嘛，在顾客的摄影机前面不用隐藏自己的感情，快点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第8题。我的破格，我好厉害，我到处破坏这样子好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来，我们看这个哦。这里我要讲的是，有人看到他，其实每个人看到这一件事情的感觉都不一样。我要讲哦，每个人感觉都不一样，因为有的人看到他马上就画出这个图，
因为他觉得说加起来会等于零向量，那是一个做白工的事情，对，这个加这个加这个就回到自己啦。OK， 所以这就是做白工的感觉，所以他就画出这个图。他说老师向量一定可以变成这样，一定可以。老师他长度你这样画有错吗？应该有错，所以我只是感觉一下，反正它就会变成一个封闭的三角形。那画好之后，老师那接下来，他告诉你长度3、5、7啊，所以接下来你可以看到的画面应该就会变成这个画面来，请看一下，就是没有箭头的画面。你没有箭头的画面的时候，你看到的东西就是长度3、5、7。好，当这件事情都看完之后，请看第一小题。这个第一小题就是我们这一则3×2的范例1。我们3×2的范例1是告诉你在三角形 ABC 中，范例2说错。我给你3边长，问你什么构成什么。所以你看一下，当我知道3边长，我现在问你向量 A 构成向量 B。好，第二小题有一个小陷阱。绝对不要给我写3乘5乘cos西塔，因为它的夹角不是这个西塔。你看一下箭头方向，这时候看橘色、看蓝色的地方，箭头方向是这个方向跟这个方向，所以这个角度是他们两个的夹角，懂吗？所以你会借用这里面的这个夹角去找出真正夹角的cos值，因为只要加一个号，叫负号，这样就好了。所以如果你是画图出来讲的话，那这一题已经结束了。所以第一小题我们的做法就是 A 构成 B。等于长度乘长度乘cos西塔，但是这个cos西塔我们借用cos阿尔法来写，只要加个符号就可以变成真正的夹角，所以负cos西塔。好，负cos阿尔法说错，好，那cos阿尔法我用橘色来呈现一下。好，所以这里就会得到3b加5b减掉7b。2乘3乘5，好，那你会发现我们不会急着算，因为我们已经算这种东西算多遍了，我们会知道有一个现象会发生，那就是约分。这个3跟5其实会约掉，那你默默觉得以后就会养成这个习惯。所以最后的答案呢，就是3b加5b等于多少？34减掉49等于负15，所以答案负15。好，结束。好，到这边有问题，看得懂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叫走几何类的。之后配合定义写出来，那就结束了。好，到这边可以吗？好，说错了。负负得正的。我忘记这里还有个负号，我叫负负得正。OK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是几何类。所以这一题呢，我反向告诉你说，我们比较会走几何类。为什么我会先讲几何类？因为其实大多数来讲我这样讲好了，你看到这个时候现象没有想到这个封闭三角形，其实你可能要去反省一下自己，为什么我没有想到它？其实要想到它会比较直观。好，那我现在讲的第二种解法就是，老师他如果走方程式型的，也就是代数型的话，那怎么解？好，所以你会走到代数解的是比较不一样的想法。那这个想法好不好？其实也不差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例解，只是这个例解比较不是正常你在看到题目的剖析之下你会想到的，可是我们还是会想。好，但是你会怎么想？我把那个心路历程讲一遍给他听哦，因为他看的题目问什么？题目问 A 构成 B， 所以主角是 A 和 B 这两个向量。可是你提供的线索里面，你提供了 A 加 B 加 C， 这个 C 是拿来干嘛的？捣蛋的。长度 A 长度 B 我不要看你也没差，但是你这个为什么要跟我连在一起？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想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把 C 怎么样移到右手边去，加符号，但是我不要那么难做。OK， 所以我再抄一遍就好。好，所以就会写出这个东西啊，就是我只要 A 跟 B 啊，那你干嘛跟我连在一起？所以我把 C 丢到右手边。好，这个动作，请问一下你以前有没有看过？这种感觉有没有感觉过？我怕你们忘记，所以我现在在问。可是有的同学可能有点感觉，可是还差那么一点点，所以我告诉你，我们以前在学三角函数的时候，我们曾经问过说，请问一下在三角形 ABC 里面，请问一下cos西等于多少？cos西等于多少？你想半天你不会，可是你就会记得 A 加 B 加 C 等于180。那你觉得 C 好像比较孤单，你就会把 C 怎样丢过去，所以你就会留下 A 加 B 等于180度减 C。老师，那你要干嘛？我要通过 A 跟 B 的合角公式去找到
吸啊，因为两边同举口塞是不是就可以做到这件事情？哦，所以这个感觉其实都一直存在，所以这种联想力也是可以被接受的。好，那老师对啊，你要走 A 跟 B， 你把它留在这里，但你还是没有创造出这个啊。所以我这个时候我们再去想，怎么样让 A 向量加 B 向量可以创造出 A 构成 B 这个东西。所以这件事情还有2个步骤，你不要一次到位，但是我会把它写在一起。第一个动作就是它们长度也会一样，向量一样，那长度就一样。那长度一样，我要制造出内积就可以平方正定性就出来。所以第一个动作是变长度，第二个动作是变正定性。那因为正定性呢，它不只是代表一个数字的平方，它还代表2个向量的内积。所以我就可以开始执行的斗成，A 加 B 向量斗成 A 加 B 向量。那右手边这里呢，负 C 向量的长度，那个负号不用管它的，它就是 C 向量长度了，因为它没有放大，对不对？它只是往方向，长度还是一样，所以7的平方是49，好，已经写好。好，那下面这里也打开呢，我想也不用慢吞吞的，大家应该心知肚明。它打开之后跟乘法公式很像，所以 A 长度的平方9，加上 B 长度的平方25，加上2倍的 A 都是 B。所以你要问的问题在这里。好，开始移项整理，34移过去，减34，15再除以2，2/15，答案一模一样。OK， 这答案没变。好，但是方式改变。而这2个方式的改变呢，你们会发现它是天差地远的不一样的感觉。一种是纯粹在算式的世界里面一直打转，你没有图形，你没有样子，你没有那个画面。它这里一直都有画面让你看。你比较喜欢哪一个，你自己选。好，但是我的建议是2个都要听一下，2个都要会一下，但是你可以选一个来专精。好，到这边没有？没有。好，这样懂吗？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第2题。啊？为什么要叫正定性？它秘密的、这个有没有我也不知道。正啊，因为算了，应该叫2次系，对不对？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，我去查一下，为什么要叫正定性？我们刚才去那个华山那边，最后走的时候，大家要拍照，我就看到有人比练，我说要不要比3？我为什么要比3？啊，算了，比4好了。他说为什么要比4？我说平方是正的啊，4次方的话更正啊，不是？算了。老板要走的时候，华山他这个礼拜6啊，他们这礼拜5、礼拜6，还有绝对值。没有，重点是我们要走的时候，华山旁边有一个新的展要展览，叫做柯南展。对，我就说，同学看一下右边这里柯南展，我们下一节课要教科系不等式嘛，跟他有点关系。对，后来全班就没有要笑，很尴尬，后来有点后来就这样子讲啊，结果后面有一个阿嬷就被我踩下去，我就踩到一个阿嬷，那个阿嬷啊，对，大家就笑了，真尴尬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哦。那第2小题哎，你还能想象被数学老师踩过去还活着的感觉？啊，第2小题第2小题怎么办？老师啊，现在我刚才用到正定性，好像不错所以是不是找长度其实用正定性是一件好事啊？当然是好事啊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把正定性再拿到第2小题来想的话，就是你要我找这个长度，我告诉你办不到，谁会找？要我画我也画不出来，对不对 ？OK 好，所以这个时候我就会开始说，那我不如来给它平方一下。好，可是我要告诉你你不要太开心你平方完之后记得要开根号。所以我觉得每次考这种东西考完之后，我举个例子，这个答案如果是根号5答案一大堆会写5个。所以你可以养成一个好习惯，如果你使用正定性来找长度的话，在写答案的地方默默的写上开根号。或者是你不想要写那么多字的，那我教你，你直接马上写一个根号，等一下写好什么都填进去就对了。
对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很容易算出一个东西就很细，什么？那个叫什么？心花怒放。我差点讲一些心猿意马，心花怒放就是哇天哪，我会正定系啊，我是神了，然后就写到神经病，对，忘记开个号，你懂吗？我现在讲的都是你很容易错的哦，不然我们明天来验收一下，而自己都不会承认的。真的吗？明天想好说不定就有了哦，啊，试试看，好，好啊，我们继续哦。所以这件事情呢，我们就开始想，老师，我们正定性是有存在，所以我会自己跟自己内置。好，那刚才同学问说，为什么它叫正定性？我等下再去查一下，我等下 Google 就知道了。谁呀？谁手机都没关系。好，加西。好，那这个内积，请问一下，它可不可以使用乘法公式的那种感觉？因为它也是二次，所以等一下是不是执行分配率？好，内积有分配率。好，再来，等一下还会有 A 豆是 A 正定性联盟。好，在 A 豆是 B 跟 B 豆是 A 交换率可以结合，所以干脆直接背乘法公式。所以我这边马上就写出答案，写出来会得到。好，那这个第二个会有人忘记的是3A 豆是3A 是9A 长度平方，你不要写3A 长度平方。好，现在讲这么多。没关系，明天遇到了再笑它就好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后面会有一个2AB、2BC、2CA， 这个很像 A 加 Y 加 D 的平方，会等于 S 比加 Y 比加 D 比加 2XY 加 2YD 加 2DX。好，就这样。哦，这顺口溜啊。好，所以呢，我可以把它打开了，23等于6、6、12倍的 A 豆乘 B 会存在。那也会有什么？会有2、3得2的是 B 豆乘 C。那也会有什么？也会有2、3得6倍的 A 豆乘 C， 太好了，到这边我的答案已经快结束了，因为我只要把这个答案开根号就是我要的。好，这个有没有知道？有啊，3平9啊，9、9、81啊 ，B 平25啊，所以是100啊 ，C 平49啊，写好了。老师在后面的 A 豆乘 B 第一小题给我的啊，这是它，这是它的。好，所以来看一下，我们已经算得很开心了。可是也算到最后也有点搞笑了啊！老师，这2个绿色划线的地方知不知道答案？就知道啊，老师，那这个为什么你知道答案？因为第一题帮我算了。所以接下来的答案怎么办？请你再用这2个再算一次第一题吧。所以再算2个第一题就好了。第一题算 A 豆乘 B 啊，那你再算一个 B 豆乘 C 的技巧有没有一样？有啊。啊 ，C 豆乘 A 技巧有没有一样？有啊。所以答案有没有出来？有啊。好，但是这样算有点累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还是个方法，至少能算啊，你总不能半途而废吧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如果你一开始就预知会有这种现象的话，有没有可能知道啊？有啊，你有可能知道啊。那你可能就会先预防最后那2个绿色出现。那你怎么样预防它出现？就是不要让C跑出来。所以有的人就开始想了一件事情，怎么让这个C不见？其实这里就告诉你 C 可以怎么样不见。换成负 A 向量减 B 向量，所以它有另外一种做法，其实是这样子做。我把它转换成负 A 减 B。那你今天这个正定性里面的东西，其实就是在讲2A 加 B 的，是相同的。所以这个条件你忘记用，所以才会造成那么麻烦。所以如果你还记得有这个条件，那你就可以让这个题目变成没有 C。那没有 C 的正定性，你觉得出来会不会有豆乘 C 的东西？不会，就只会有 A 豆乘 B。那刚好第一题有算减线成的。OK， 所以这种题目呢，基本上第一小题呢，它如果不考，你还是要算的。OK， 但是你可以少算好几个第一小题，就是要透过这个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件事情呢，交给你自己去做。但是一样算完之后，答案进去都要开根号。好，那我这边要讲一件事情，这种技巧其实在使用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们都有讲很多专有的名词，可是都没有找到一个合适的时间点去介绍它。那其中有一些专有名词，比如说叫做加法单位元。加法单位元的存在是什么东西啊？加上它跟没有加一样的感觉。所以我们今天难能可贵出现了一个加法单位元在这里，告诉你，那你是不是可以把这里写成2倍的 A 加1个 B， 再
再加上括号 A 加 B 加 C， 也就是一直不断的创造加法单位元，你就可以让你的式子越写越少，因为加上离加面就是不要加，所以这就是一个想法。所以今天这个题目啊，它的另外一种想要带给你就是加法单位元的重要性。你现在可能还不会感受太多啊，但是它是个开始，让你知道这样，有离加量是一件好事哦，因为加上它就没有加了。没有加怪怪的。好，就这样，可以哦。好，明天要讲科技哦。